Hello， 大家好，我是阳光爸爸。今天我们来讲一个我以前从来没有讲解过的910手柄的修理视频。是什么故障呢？就是说它这几个平按钮接触不好的故障。当然不光是这几个平按钮了，包括左边这个手柄的上下左右按钮都是一样的。其实前2天我遇到过一个这个按钮有故障的手柄，但我以为我已经录下来了，但是呢，我今天想做视频的时候呢，发现我没有找到，这个视频丢失了，所以没有办法，我今天呢只好找一个好的手柄，向大家演示一下这种按钮损坏的话，或者接触不良的话，怎么样零成本的维修它。OK， 那让我们开始吧。那首先第一步当然是要把它打开来，把这个主板取出来了。我们来拆了。OK， 为了修理这个按钮的话，我们必须把它这个主板取下来，那就意味着我们要把它整个全都拆开来了。这一点呢是避免不了的，和其他维修比起来，这点还是比较麻烦的。OK， 这边摇杆要把它拿下来，然后这边还有红外摄像和NFC 线圈也把它拿下来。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啊。那问题就出在这几个金属片下面脏掉了。那我们要做的呢，就是要把这个东西给撕下来，然后呢把它下面清扫一下，再把它贴回去就完事了。那撕的方法很简单，从这边找个突破口。然后呢，尽量别弄脏它，因为我们还要重复利用呢。用手吧，轻轻的、温柔的把它撕下来。OK， 然后把它仰面朝上啊，大家尽量保持家里没有灰尘，否则这个东西沾到灰尘就粘不住了。我们来放大一下。这个手柄这里面非常的干净。OK， 接下来就是找个棉花棒之类的东西棉花棒沾点酒精。如果家里没有无水，最好是无水酒精呢。如果没有无水酒精的话呢，用点医用酒精也 OK。如果没有医用酒精的话呢，就这样擦没有医用酒精的话，说句实话，用纯水也是 OK 的了。非常的干净，一点黑色都没有。OK， 搞定了以后呢，再用干的这一头把它擦干。特别是在用医用酒精跟无水酒精的时候跟纯水的时候你这个水一定要弄干净这个水留在里面的话会产生腐蚀的。最好呢，擦完以后再用吹风机给它吹一下，让它彻底干燥。OK， 这个板底我们搞定了以后呢，还有这个贴纸的这个部分来拿过来看一下。这里再用酒精这一端，大家记住它这个贴纸是有粘性的，你这个棉花棒千万不要接触到这个贴纸，或者这个棉絮呢会被它粘住的，这样的话这个贴纸就脏掉了，待会粘回去的时候就会粘性不足了。好，一样然后再用这个干的这一头把它擦干净。好了，这样的话我们就清扫完毕。接下来就是要把它粘回去。粘回去呢，大家看到没有？它有定位孔这个2个孔和这2个孔，你要把它对准。那现在这个情况下，我看下来是这个样子，对角。我们从这个方向撕的，其实我们可以给它换个方向，让它这几个按钮寿命均衡一些。OK， 我给它换了个方向然后呢，有个技巧，就是拿一个细的螺丝刀，或者你用牙签也可以先定位一个孔，把这个孔顶住。OK， 定位好了以后呢，再对另外一个孔，这样就完毕了。然后呢，再把它捏好。那有个方法，你可以找一个餐巾纸，给它压实，保证这个胶带每个位置都已经粘好了。OK 了，这样的话，这个按钮接触不良的故障，这样就可以彻底解决了，可以跟新的一样。
另外呢，这个按钮我记得我在淘宝上见过，就这个白颜色的贴纸啊，包含这4个键的。所以呢，其实如果不放心的同学呢，可以在淘宝上也买一下这个贴纸做备用。那基本上我觉得是用不着了，清扫一下以后就焕然一新了。接下来剩下的就是要把它装回去了。这个右边这个手柄装起来比较麻烦一些啊，它这2个排线比较难弄。那我一般性使用的方法呢是把这个排线先这个叫什么热成像，不是热成像，红外摄像头排线先拉出来，然后呢把它先搞定。OK， 搞定了以后呢，接下来就是 NFC 的排线。NFC 排线比较粗大了，你这样塞进去就好了。然后呢，把这个扣子给压下去，用手也可以，这样就搞定了。接下来确认下面的按钮有没有浮起来，把位置调整好。这个时候呢，把它压实以后呢，尽快把这2个螺丝给拧下去，把它固定住。OK， 剩下就是安装了。应该先装这个排线。好了，摇杆啊，不要忘了把这个排线给插好。我有过好几次安装完以后发现摇杆的排线没接，还得重新拆过。这个弹簧啊有点歪在那里啊，对，把它捅下去，让它保持竖直。然后是这根排线啊比较短，比较难弄。插进去了以后呢，用手去拨它。这个盖板比较脆弱，你用手去拨会比较好一点。用镊子的话，受力面积太小了，容易坏掉。OK 了，然后立刻把那3颗螺丝锁上。还有最后1颗。这里啊，差点卡在那里，如果用力把它拧进去的话，可能就会压坏了。OK， 然后我们先把振动马达的排线给搞定，然后把天线的位置放好。最后呢，我们接上电源。在这边用这个陶瓷镊子接这个电源，就是很方便啊，很安心啊，不用担心短路。这样的话呢，我们按一下一个按钮，它就亮了，就说明是 OK 的。接下来就是要合盖了。合盖的时候呢，我这个排线之前已经换过了啊，这根排线不是容易断吗？最好的方法就是说，把这个排线这个折的地方放到下面去，放到下面会比较安全啊，因为下面有一定的空间啊，保证它不会对折，不会彻底对折，像这样子啊，这样就下去了，看到没有？然后放到这个下面是比较安全的，以后就不会再犯了。最后呢，锁上4颗 Y 字形螺丝，那这个手柄的这4颗按钮就焕然一新了。好了，那么这个手柄啊，我们当然要上机给它测试一下。机器没电了。OK 啊，我们接下来要测试它的动作啊。我们修好以后，动作肯定是要测试的。你先看一下这个按钮。好了，这就是这次修的这个手柄，A B B Y Y X X， 你看接触度良好。这就是这个表面的这几个按钮的零成本修复的方法，非常的简单嘛。你只要把这个主板取下来，把这个东西贴膜撕下来，里面擦干净贴回去就 OK 了。接下来呢，我再向大家介绍一个就是我们平时也比较常见的一个问题的解决方法。如这个实物所示，应该有不少朋友一个不当心啊，玩的游戏玩的比较激动的时候呢，特别是小孩啊，把这个橡胶盖子给剥下来了。
那严重点呢，这种像这个一样整个都剥离下来的。不严重一点呢，就是一个不当心就掀起了一个角，盖回去以后呢，就不能恢复原状了，就像这样，上面顶在上面，很难看啊。在这种情况下呢，如果这个摇杆还比较新啊，完全没有任何漂移，直接把它换掉，真的是也比较可惜啊。还要另外去买原件，如果不是在中国大陆，在台湾或者香港地区，或者在日本也是啦，去买一个摇杆还是比较费时间和金钱的啦。所以呢，今天就向大家介绍一下，怎么样把这个摇杆帽，就这个蘑菇头上面的橡胶盖恢复回去。那其实很简单了，首先啊，技巧就是说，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点，这应该是注入口了。首先我们要看准方向，这个注入口呢，应该是就像一个摇杆吧，你就看上面或者往上或者往下了。这个，那这个摇杆在这个位置呢，我们就这样吧，我们暂时就把它往上吧，其实往下也是一样的啊。然后呢，先把它扣回去。其实原理很简单了，就是这里面凸起的这些全都扣到这些槽里去，应该就完事了。OK， 那我们开始啊，先这个点对准了，我们选一个方向，把它扣进去。好了，扣进去以后看有没有歪掉，已经歪掉了，看到没有？它这个上下左右啊，应该是正好的，现在有点歪过来，我们把它掰正。掰正了以后呢，接下来就是说，当中那几个点你不用担心，肯定是 OK 的。然后呢，我们要找一个这样的尖头的镊子，直的也可以，弯的也可以，可能弯的可能是更加方便一点。然后呢，我们就从这个位置开始啊，把它一个个小辫子抓住了，往内孔里塞。我们可以一个个确认过去啊，看到没有？它这个小辫子没进去，那我们就夹住它，把它往这个孔里塞，然后一按，好，这个已经进去了，我已经看到了，然后这边已经出来了，就是以这个方法一个个去确认好，这个也没进去，那么我们用镊子夹住它的头，往里面塞进去以后，我们按一下，它就进去了。我们看一下啊，看到没有？这里有东西出来了。好了，这样就好了。你这个摇杆的模糊头如果掉下来的话，你是完全可以把它恢复回去的，即使全都掉下来。但大部分情况呢，我们只是掀起来一个角的话，那你只要用镊子，用刚才这个方法，把里面出来的那个橡胶角夹住了以后，往孔里把它塞回去，就 OK 了。然后呢，如果有条件的话，如果家里有 AB 胶，因为你这边已经起来过了，会比较松动。家里有 AB 胶的话，往这里弄点 AB 胶进去的话，那它就能跟原先一样结实了。OK， 那这次就分享了这一个小经验了。如果你也有相同的情况的话，就可以找把这样的尖头镊子，用相同的方法把你的蘑菇头修复了。好了，那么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